这天气热，还不想做饭了。这个天日子，我刚从冰箱里拿饮料。你那多，我拿杯子你喝点。那正水我一直。再倒点啊。像你的凉爽，凉爽是吧？刚从冰箱拿回来这个呢是车厘子果汁，闻着呢，就一股车厘子的清香，我也尝一口啊。可以，喝一口呢，就像吃几个车厘子一样，挺好喝。夏天来了，然后可以放进冰箱里，喝一口，或者喝一杯也是，现在比较清爽，是吧？对。酸甜甜的比较清爽。看啊，这是100%的车厘子汁，咱们喝果汁的就得喝这种纯的。我吃过的那种这个喝这个水的跟生吃是的感觉是一样。是，而且呢，它这呢都是零添加的，它这每桶呢是1.28升的，夏天来了呢，咱们可以把它放进冰箱里，天热的时候呢，来它喝一杯冰镇呢非常好喝，比喝那种呢就是饮料强，因为它是100%果汁的，比喝那个饮料是健康。这个价格呢倒了2大桶，价格也非常合适。俺冰箱呢也放了好几桶呢，这2桶呢喝几个，你放冰箱里边喝。夏天来了，咱们喝点这个果汁呢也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它是100%的车厘子汁。到时候你点个小喝啊。中，喝了这不错啊。